国道车祸猛烈撞击28岁彭姓女子，不幸往生。她8个月大的女儿也在车上。她的昏迷组织还是在9分，现在是紧急送电脑断层，我们强烈的怀疑她有脑部的出血，影响到了活动异常。 死者跟先生都是护理师，带小孩从台南到台北参加喜宴，还有两名朋友同行。行经国道1号223公里处发生车祸，前方的车子就是发现说前方车多有定点的现象，他们就停下来，停下来之后就遭后方的车辆撞上来，两女一男，分别有胸腰椎的骨折以及一些四肢擦伤，目前生命稳定，伤者分送两家医院。 慈济志工前往关怀复位，据警消了解，往生的彭姓护理师本来打算要和家人庆生，然后晚上回来，我们媳妇生日，我们要补办，他庆祝他。死者和先生去年结婚，都在南部工作，才商量近期想搬回来彰化陪婆婆，没想到却遇到死亡车祸。大爱新闻彰化综合报道。